全唐诗卷409-33，岁日，元稹。一日今年始，一年前世空。凄凉百年事，应与一年同。此诗以岁日为题，写对人生的感受。表现出一种空虚幻灭的情感，这种寂寞的情怀显然是和他处于某种政治逆境相联系的，是消极思想的表现。但这种有哲理的人生思考，意识到自身有限，人生短暂，也见出诗人超越自我对永恒的追求。全诗以一日、一年、百年的时间感组成，语短情深。构思精妙。